近期大量网传视频显示，中国各地出现了大量的中共病毒2次感染，多地还出现了病毒性的脑炎。一段网友传出的大年初2拍摄的视频显示，天津总医院内人山人海。看看嘛，这大年初2，总医院急诊室人山人海，没有人真进不去。与中共宣称的各地疫情已经回落的形势显然不符。而另一段拍摄于除夕夜的视频显示，上海的医院内也是人满为患，而且大多为重症患者。1月24日，一名有医学背景的女士披露，仅过年的3天时间内，身边就有7个朋友复阳。这些人的症状与第一次感染显然不同，多为低热，老人甚至不发热，白肺患者增多。现在是新年刚过去3天，我身边就有7个朋友2次中招了，主要点是类似是肠胃炎的一个表现，严重的呕吐、拉肚子，甚至导致电解质的紊乱，要去挂点滴。还有一位女士自曝，她重复染疫后出现了腹泻、呕吐等消化系统疾病的症状，而腹泻一般被认为是感染 SBB 变种病毒的典型症状。这一次是嗓子也哑了，嗓子也疼，头也疼，浑身疼，伴随着有拉肚子、肚子疼。与此同时，在深圳、上海和杭州等地，因为染疫引发的中共病毒脑炎患者大量增多。一名广东的医生介绍，在中山大学附属第3医院，一名染疫患者1/3的大脑被病毒感染，属于急性坏死性脑炎。这种脑炎的死亡率比白肺更高。中国新年刚刚过去，尽管中共当局不断宣传本轮疫情已经过分，正在回落，但民间最新传出的中共病毒疫情消息，令人担心重复感染导致的新一波中共病毒疫情是否已经上路。英国经济学人杂志预计，中国还将迎来新一波的中共病毒疫情，而接下来的这一波可能会更加致命。近期，中共疾控中心发布数据，声称疫情高峰已过，但大纪元时报获得的一批中共内部文件显示，中共打着规范染疫死亡判定的旗号，操弄谎报染疫死亡的数据。1月25日，中国疾控中心发布了近期的中共病毒疫情数据，声称衡量3项疫情的指标，感染者、重症患者、死亡病例数均已达到分值，并处于下降趋势。在大纪元独家获得的中共内部文件显示，在官方声称死亡病例达到分值的1月4日，全国各地其实都还在补报数据当中，根本就不可能确定死亡病例的数字以及是否达到了分值。这些文件分别来自中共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、国务院疾控局和黑龙江、河北、河南等地，都特别关注了文件不予公开。此外，文件也提及中共病毒染疫死亡判定程序极为复杂、异常严格。在死者初步判定为中共病毒感染后，在死亡24小时内完成院级死亡病例讨论，由本机构医疗管理部门和主管负责人审核，在逐级报市级审计医疗救治组审核后，方可注明是中共病毒死亡病例。专家认为，这意味着医疗机构巨量的死亡病例没有纳入中共的统计数据中。专家呼吁，在中国医疗、殡葬系统和民政部门有良知的工作人员，应把现阶段的重要数据保存下来，帮助中国人在不久的将来看到真相。日本媒体日前报道说，中共领导人习近平已经意识到一国两制行不通，为此他委托中共意识形态总管王沪宁谋划取代一国两制的替代方案。消息引发了国际舆论的关注。日经亚洲资深评论员中泽克二在1月26日撰文说，中共内部消息人士透露，留任的政治局常委王沪宁将负责对台统战事务，习近平希望他提出一套理论，替换掉破产的一国两制。报道称，自习近平掌权并对香港下令采取强硬的立场后，台湾民意突变，中共高层意识到一国两制再也行不通，中共将用提出新的理论取代一国两制，并对台施压，然后决定是否有必要动武。台湾国家防务学者指出，不管日本媒体报道如何，客观的事实是所谓的一国两制不可行。具体中共把一国两制变成什么样的方案，那是他自己要承受的。但是在台湾，只有一种方案可以讨论。1月27日，
美国、日本与荷兰3国达成了协议，联合限制向中共出口先进微芯片技术。荷兰阿斯麦与日本尼康可能是受影响最大的2家公司。阿斯麦自2019年以来一直被限制向中共出售尖端设备，但该公司在1月28日表示，对中共的出口限制措施不会对其2023年的财务预测产生重大的影响。拜登政府于去年10月宣布全面限制中共获取美国芯片制造技术，以遏制中共的技术和军事发展。评论人士认为，日本与荷兰决定放弃中国市场，加入美国对中国的制裁，更多的是出于安全考量。在德国和美国宣布向乌克兰提供主战坦克后，西方国家纷纷跟进。在美国和德国之前，波兰最先宣布将从本国库存中拿出14辆豹2坦克援助乌克兰，并已正式向德国申请许可，以符合将德国制造的武器再出口到其他国家的相关规定。加拿大1月26日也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4辆豹2坦克，将在未来几周内上路。此外，西班牙、芬兰、荷兰、挪威也都相继宣布向乌克兰提供本国的豹2坦克，但目前都没有说明援助的具体数量。豹2坦克由德国制造，是欧洲大多数国家配备的主战坦克。这款坦克重60吨，可以时速70公里移动作战，火炮射程450公里，可以说是集优异的火力、机动性和防护性为一体的过硬主战坦克。另外，英国在1月中旬也承诺将向乌克兰提供本国制造的挑战者2主战坦克，预计将在3月底交付。法国也正在考虑是否向乌克兰提供本国产的勒克莱尔主战坦克。